发明这个菠萝香菜拌牛肉的人真的是个天才，一定要把这个菠萝和牛肉你叠在一起吃啊，满满的热带酸甜果香和牛肉那个肉香，口感绝佳，还带着一丝丝的微辣，真的绝了。这是300克的牛里脊，我直接让店家给我切片了，然后加上半勺的玉米淀粉，1勺生抽，1勺油，给它抓拌均匀，这样牛肉会很嫩的。水开烫牛肉，大概不超过1分钟这样子就可以了，就嫩嫩的。这是辣椒面啊，小米辣、蒜末还有白芝麻，热油给它浇一下，激发香味儿。2勺的生抽、蚝油，一丢丢盐，半勺的白糖提鲜。这个料汁儿用来拌牛肉真的好吃。香菜还有菠萝，外卖是我趁打折买的，结果酸酸甜甜特别好吃。没有尝过这个组合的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但是真的很好吃，就是又香又酸甜的，很清新，非常推荐。